聚氨酯是什么材料呢？聚氨酯全名为聚氨基甲酸酯，是一种高分子化合物。聚氨酯有聚酯型和聚醚型两大类，可制成聚氨酯塑料、聚氨酯纤维、聚氨酯橡胶及弹性体。软质聚氨酯主要是具有热塑性的线性结构，它比 PVC 发泡材料有更好的稳定性、耐化学性、回弹性和力学性能，具有更好的压缩变形性，隔热、隔音、抗震、防毒性能良好，因此用作包装、隔音、过滤材料、硬质 PU 塑料制氢、隔音、绝热性能优越、耐化学药品、变性能好、易加工、吸水率低。它主要用于建筑、汽车、航空工业的结构材料。聚氨酯弹性体性能介于塑料和橡胶之间，耐油、耐磨、耐低温、耐老化，硬度高，有弹性，主要用于制鞋工业、医疗业、合成镉等。